快失控了！哦哦哦哦啊！太舒服了！怎么又是小熊啊？丁波，这个应该不是奇异果吧？该不会是咩噗？不是，小熊自己的图，第一层的跑酷图，几人？八人，八人会不会很卡呀、啊？小熊，你要单人还是多人？我先说，等下如果太卡，就是太多人在捣乱，你这张图会剪不了。如果很有趣的话还是剪不了单人，好，还是我给这边的人玩啊。欸，小熊，如果我给他们玩就好嘞，就是我创了然后马上开始，四个人会不会太多？不要精华要高主播也可以，好，那就给他们玩啊。简单跑酷，有存档，哦，那没问题啦，可是我有点延迟怎么办，爆屁呢？但是这不是借口，没有，这是借口。爆拼了，好难玩哦！啊，拼可不可以恢复啦？拜托啦！哎呀，你干嘛啊，煎蛋仔？不要露出那种表情！哎呀，为什么会爆拼啊？好烦哦！啊，我按跳了，我要提前按。哎呀，玩跳了，哈哈哈！完了，这个屁！有，快习惯了，快习惯了！哎呦，可以！啊！哦，玩跳了，哎呦，玩，真是好难玩哦！这明明很简单哎。OK 啊，有尖尖，这拼是要怎么跳尖尖？哦，太难了啦！第一个还可以，因为第一个是连续的，但是这个好难哦，怎么办？这种拼要怎么跳尖尖？哦，我成功了，我成功了，还有一个尖啊，你等我啊！哎呦，过了！哎呦，哇塞！哦，可以！等一下啦，哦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哎呀，一定会回来的！我真的会被这个屁气死！我没有，我真的。哎呀，我早就回拉了，你为什么动作那么慢呢、啊？你有什么问题呀、啊，小笨狼？反应迟钝，你老人哦！我，这怎么那么长？啊，这我……哎，这个本来应该是很简单的，我真的……哎完了！哎呀，我怎么按到扑啊？哎，修瓜，修瓜，带一下，修瓜。混好，哎呦，休息一下。然后反应迟钝，老人不是啦，这个拼太高了。哎呦，好哎、欸、，nice。玩的是这种会动的哎、欸，怎么办？哇！有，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。哎、欸，还有两个哦。啊，不管了啦，不管了啦，连续跳了啦，管他的，我管你会动，会动啊，你就动啊，嗯，你就再动啊，再动啊，嗯，过了吧，不休息了，直接过，滚动，有 ，nice，OK，、okay、然后这个就是跳这个圆的地方嘛，没有难度 ，easy 的。OK， 然后这个也可以，嗯，终于啊，
还有几层？为什么还有至少四层呢？啊，这要干嘛？不是吧？你要我这个拼完弓箭？你在等我吗？什么小红帽？哎，好像没有很难哎，妈。哎，弓箭 是有改啊，它不会爆冲了。这边我们就不要滑，让它自己往下降。嗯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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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拜托，这弓箭我的强项哎，开什么玩笑，对不对？慢慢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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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慢慢来就好了。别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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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要减速一下，别爆冲，不要不要，你不要停在上面，等一下修挂修挂，你先不要，你先别别别别，你先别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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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 ，OK OK OK OK， 哦，要过了要过了，哦，做个直线，有修挂，好了好了，不闹你，没有啦，我没射你，走走走走，哎呦喂，这个要，哎，这是不是可二段跳？OK OK， 哎呦喂呀，哎，谁说二段跳没用？谁说没有用？然后这个有点远哎，可能要滚动扑，还是不用？不用不用不用。这个想都没想过，我会这样偷鸡啊！反正就是会动的，会动的延迟就很不妙啊。卡脚，这可以停在上面休息吗？可以耶。不行！哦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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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起风了，起风了，抓到规律了！哎，好玩跳了，你为什么没跳起来呀？我好气呀！哎，别卡脚烂！啊，快失控了！哦，为什么啦？等一下，我跑到放弃的时候，我先重开看看，阿聘会不会恢复？如果会的话，那我真的是小丑哎！救命啊！我是不是重开聘恢复了还比较快啊？还比较快通关这里啊？好了，对不起了，对不起了，受不了，受不了，受不了，对不起了，小熊。等一下，我单人开局看看好不好？如果他没有爆聘，我再试试看啊。如果还是爆聘，那你就关台啦。哎，你看，这就正常了。我让你们看一下正常这张图有多么的简单，你们就可以知道我刚才不是理由博了。这张图真的很好跑吗？没有没有，小意外，小意外。会回来的，好像爆片的时候比较会左尖尖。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好，有了有了有了，好 ，nice，nice， 哦，简单多了，简单多了。就是我就算踩这个球啊，不小心卡到脚，我也可以马上应变，就是我就不回拉了。哦，太舒服了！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哇，我走这边好了。哎，杆子可以走，但球应该比较好走。还是走球吧，别卡脚了！哎呦喂啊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对对对对，这个表情，哎呀，发的好啊，就是这表情。哎，简单多了，弓箭没有那个延迟，简单多了。这个偷个鸡，偷个鸡，趁还有二段跳，还没被改掉前，哎，赶快偷鸡，能偷就偷。哎，你看我回来了，我们来看一下没有爆聘的这关
好不好跑？我一定会回来。好像也是没有那么好跑呢。这好吃临场反应哦。过去你卡这么久啊，你到底有什么问题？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因为我终于过了，你就是该死的地图。这个要干嘛？这个直接跑不行吗？我要飞一下是不是 ？OK OK。那我直接飞不行吗？不行嘞，不行，直接飞不行嘞，这样会用光哎，怎么办？旁边的球是不是可以上去啊？短扑，哦，它是空的。那背包是干什么？可是一个背包只能喷五下呢，你们自己看哦，一二三四五，五下就没了呀。我有这么多要跳。这样子啊，那这边怎么办？哎、欸，这边就跳到了，这边就跳到了。哦，原来是这个样子啊。然后这个是简单的，你再跳。哎，别滑，别滑，别滑。别滑，别滑。哎呀 ，nice 啊！啊，简单躲销毁。简单个头哦，它都有个角落可以在哦，我懂了懂了，它规律是这样子，这样子，这样子，哎、欸，有没有？那个销毁哦，最讨厌的冰块啦。还好还好啊，这冰块算蛮大的，可以可以可以。耐心一点，耐心一点。哎呀，过了过了过了。哦，这两层耶，2%通关率。哦，这个有难度的咯，这个。会回来的。有有有有有。有有有有有有。这边直接滚动 ，OK。这哪有地方给我踩啊？啥意思啊？我一定会回来。哦，这不是销毁哦。那没事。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嗯，有有喽，这是什么逆哦？会动的逆哦，然后踩九球 ，OK， 小，我还是从右边逆哦，我比较会从右边。哎呀，我有几个要过？我有四个要过啊！我有四个这鬼东西要过哎、欸！哎、欸，等一下。哎呀哎呀呀呀呀哎呀小熊哎呀啊烦呢、欸、怎么办啊，还是乖乖逆游好了啦，算了算了算了，哎，好像应该是要差不多要结束了哈，这一关这个再玩下去我不知道加班到几点了，但是我又很想把它过上面，哎、欸，这最后一关呢、欸啊？好啦好啦好啦，我把它过啦，可恶！有了有了有了，这两个这两个，啊！你有？等一下，我知道了我知道了，我应该跳左边，这样子我就可以连跳两下，有没有？哦，然后这个也要跳左边，因为它甩过来。
我如果直接我若跳右边，我还要等他甩过来，我就要停在那杆子上，停在杆子上就会危险。然后这次就要跳右边了。我们从左还右啊，从右好了。我终于过了，我的天哪！这是什么？观察一下，就是细细的东西，然后会动吗？有点。我一定会回来。好像是可以站在上面休息的。哇，那个 U 字型有一点难哦。一口气的啦！哇，好多好难的东西哦。哇哇哇！那个尖尖跟洋葱圈，这个洋葱圈是会动的。重点是我能不能踩到这尖尖啊？拜托啦！尖尖应该这样的距离可以，但是洋葱圈我看一下频率，跳跳 ，OK。哎呀，你看这为什么好难啊？拜托拜托拜托，求求了！这个到底要不要回来啊？这个距离，感觉要啊。我玩到不会，哇，哈哈哈，玩到不会啦，我要玩不哦，我不想玩了啦，哎呦，我这个干什么呀？我过了，我终于，我真的这个烂土，终点终点终点啊啊！